伫咧买卖的时阵呢，做侪人要甲挂球啊买，也是私下交易，这个就是我们做中介的人呢，做甲要死，有当时啊呐，收袂到钱，各位。威林利的是一种面啦，要甲收钱个一种面啦，所以这个代志我举一个例互你听。当初时的时阵呢，这个买方是台商，伊台商倒转来，因为因拢需要工业用地，政府要甲协助的，伊会介绍咱中介去甲伊服务，好、哦、去甲伊服务。这个买方呢，伊讲我要买厂房，伊呢去甲找几啊位，各位你遐想，伊去找几啊位，拢是咱古早安那，捌共服务过，对吧？一定是安尼嘛，咱家己的资料内底落底啊底，咱就讲啊，一间可能看会使，看袂使。伊已经甲找两间拢袂使啊，过来伊找甲第三间，这间当初时呢，捌委任咱的中介去甲买过。结果也无成，这个人即马要找咱看看，讲嗯，这个差不多，所以咱是不是开始甲看看讲，哎，啊，这个我有一个客户，有一个厂房要卖，各位，这个厂房的成交是15亿，15亿啊，各位一趴都有偌济啊，1500万啊呢？一般安尼来讲的时阵，咱就是甲伊讲，哎，等下你古早迄落时阵，你厂房卖伊袂？伊讲啊袂啊。我才有客户啊，想要参考呢。我是不是会当把你的资料来给对方，大家来做看卖？咱的当下嘛讲啊好啊，反正我即马马上有要卖，我也无讲我不爱卖啊。安尼，咱是咪开始甲看，甲这个买方看好伊，我嘛提供资料，咱找找了讲讲的，是不是嘛看来才看？啊，伊的迄个工厂的承载啦、停车啦等等，各位是不是咱嘛安尼走甲走甲已经讲要好啊的时阵，哎、欸？啊！他的双方拢无电话来，哦，拢无电话来。结果过差不多半冬了后，人家去甲调停本讲，哎、欸，啊，倒安那，成交伊啊，过户啊了，搁贷款了呢。哎、欸，啊，这件敢毋咱做的？伊即个就去找卖方，去找卖方讲，当然啊，这我这嘛，我甲你看的啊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爱安那。即马问题就伫遮，请问咱替买方来看即个卖方的时阵，咱敢有予伊写一般约或专约？各位，如果当初时伊那是委任咱去找买主，咱的标准 SOP， 咱是不是就会先叫写一般约、委任约，还是当然签专约是同好啦？人即马拢无啥要开专约予咱啦。但是各位，伊若是伊想要卖的时阵，委任咱中介去，咱中介的起手式是毋是拢会叫伊安那签一般约嘛？但是各位，这件都要倒并嘛，是买方需要，所以麻烦你去替我找嘛，是毋是安尼？所以起手式是买方发动的呢，但是咱的中介公司敢有甲伊签？讲起来，这你要叫我去找标的嘛吼？但是各位，安尼咱会叫委托咱找地的人去签无？代志出伫遮，你叫我找地，我就先去找。结果我无叫你签，讲我若找着，你要0.5%几趴给我。等到伊去找伊的时阵，唔过各位就卖方来讲，是你找来阮兜的呢？你找来阮兜的，唔是我去找你要委任要卖的呢？所以是不是伊嘛袂签给咱啊？因为明明是你来找我要买，对咱的头壳怎讲也是要成，结果因双方怎安那，私底下先搞起嘛。这个问题就是出伫遮，中介咱就走去甲这个卖方当的讲，哎，当的，安尼敢对？哦，迄嘛我甲你介绍呢，当的讲，啊，你介绍也无，唔是你成的啊，你也无伫阮遐签约啊，对不对？迄阮私底下成的呢。这个中介呢，就先告卖方，讲伊要付中介费。各位，好了，来，我问你，即阵有聘无？有聘吗？无。你要偷几趴？哈？你要叫内政部偷4%？我讲，你一个就白啊，1.5%、4%、6000呢？你敢开嘴4%吗？那么无开嘴4%，咱讲开嘴2%，这是最上案件3000啊，甲告。当会惊一个讲安那，
啊，莫安尼啦，大家安那调解嘛，就欢迎调解嘛，刷刷气讲。我古早嘛有惊了，你做对不对？啊，我遐土地嘛，佫有机会卖咧。你是要做我的生意，还是到这长路？哦，我即马讲这内行开的话，互恁听。咱是毋是想想的路也是惊呐？较长的，所以怎啊讲？好啦，那等下安尼啦，大家好解500万。好，即马白头各向卖方，即马卖方的律师就讲啊，阮两个买卖敢你成交的？啊！我买方敢有甲你拍客哦？我敢有委任你？敢有？无呢？我认为你是迄个市政府派来甲我服务的呢。真的啊！我现在讲的都是法院上他们在讲的话嘛。你是市政府派来甲阮台商服务的，恁是咧探卖方的呢？咱两个敢有拼拍手？所以呢，第一审、第二审中介拢输，叫一位桃园呢走来找我。看我的 YouTube， 伊感觉我应该较高，我怎上受最高欢迎？我讲第一，我是咧开中介公司的，我唔是咧开救济站，所以我虽然伫市政府遐排客人车排队，吼、哦，我敢会替你无偿来走？无可能。你若讲无要接受我的委任，我想要提供这些资料的时候，你都收起来又评估，然后我带你来看，你也对我来看，我吃饱收赢你。所以这个委任呢，不一定来自于书面嘛，你有接受我要给你服务，咱有默契嘛，是不是？这个委任契约的成立应该在民法上的情况，如果我不接受服务，或是说如果你不给我钱，我就不会给你服务的话，也要看作这个合约是存在的嘛。而且伊安尼坐来坐去坐三四个月，所有的文件我才甲摕来，搁摕予伊，啊，大家搁评估，我搁甲你转达，讲你才会当改善无等等，对不？啊，你甲你走来走去，走来走去，我是咧甲你安那服务的呢，我无要趁你吗？所以最高法院让我说服，所以发回警讯，哇惨啊！现在发回倒转来，咱这做法官的，伊又阁是唔捌伫这个中介这个江湖走跳过。古早第一审、第二审判输，但是现在最高法院吼，拢好，阮这60几岁的人就发转来嘛，伊嘛直直甲你饲饲你安那，没有饲的，啊无你要拼几趴？你讲无客哦，无你是要共请几趴啦？伊把这个问题丢给我们说：“陈律师，你们没有契约呢？最高法院是讲说这个可能是有契约啦，他有默示啦，不然你不会接受你们的服务啦。但是呢，几趴？民法有一条说，如果有约定照约定，没有约定的话照习惯。好啊，习惯偌济？惨嘛，各位，这大条的15亿。”我去问全国工会，全国工会说依当事人的约定，无迄个习惯。伊即马佫甲你讲，习惯上卖四买二，不超6嘛。啊，若照这个比例，四的话是500，二的话呢250啦。法官讲伊阿个悄悄的，啊，阮是坚决不要。啊，法官是坚决要敲我这。这是无鱼啊，虾也好啊啦吼。啊，本来无嘛，即摆通无已经超，法官超到安那？伊也无啊。我甲法官讲，主动是他来委任我，我再去替他找，所以应该得病这边爱4%，加爱2%。通无爱1000，伊讲你凭啥？恁唔是拢卖四买二不超六吗？伊讲啊，无看价目表。问题伊来遮服务的时阵，咱的业务咧走，开发咧走，啊，咱也无红价目表啊。所以各位呢，我今麦要甲恁教。当然吼，恁足济吼，我看了足袂惯习的。这个代志伊来威临，咱咧替伊走的时阵吼，内内底迄群主嘛，你也甲讲后盖服务费了的时阵，是唔是要照一般？
不经意的时候就要讲了啦。统合就是文件要提给伊的时阵，叫伊签一个。啊，这个时阵因为你是主动，所以你是提一般约先哦签嘛，不要紧。啊，是赖来对付给伊回应，统合伊家一个白啊讲 OK。他的意思表示伊要付钱啊，只是讲迄个趴数偌济，大家还袂讲。那这个时候你也当甲讲，这个服务费我们不会算你太贵，对不对？各位，咱足简单嘛，咱开一间按摩店，你入面内底好起起的，咱认为讲安怎？啊，你敢唔是盲人？社会叫派你来服务的吗？在这个过程当中，你要透过 LINE 通讯软体或简讯等等，所以各位呢，有找到这个来，伊有兴趣啊，愿意接受咱的资料的时阵，这时阵你就该出手就要出手啊。但是我们中介跟我同款，拢吼戆戆啊做，做到尾啊，哈，阮官司拍赢，伊就来付律师钱，那拍输就无来付。但是我就是讲，有当时啊讲啊好啊，你辛苦可怜，阮就是先帮你拍回来，你才来付安尼。结果吼拍输伊就无来回来付啊，连中秋都无送油啊来咧。再来，当他这种情形的时候，我即摆问你，像这落案件到底什么人爱付较侪拍？是不是委任外的人爱付较侪拍？配合的人较少拍嘛？这件都要倒病，因为是伊来找我委任去替找标的去吧。因为咱向来拢是卖方去找买主，你只要契约顶头已经有改变，那就 OK。迄阵啊，唔免确认书，就是服务啊，表示报酬在意，这样懂啊？私下交易，专约内底私下交易视同难行嘛？一般约内底无这条啦，但是日本呢，因的判官内底嘛是安尼，这是人性啦。人性就是讲，我伫要行的时阵吼，中介伊就叫你出去，阮两个头下要撬，对吧？结果他就跟你讲，这个介绍是阮两个撬起来，唔是你撬的。咱又搁签的是一般约，惨嘛！在私下交易的时候，日本是认为讲，如果若到家的时阵，你故意吼，把阮中介支开，你们私下成交。哎，有南京马有私下登录了哈，我们认为它是真的，它是民法101条，故意使条件不成就。像拄啊这件的时阵呢，您到底要成啊无成，拢啊未讲到介绍，只是卖方开15亿尔。但是因私下去成交的时阵呢，因什么差不多是15亿附近成交啦。咱连契约书提出来红签等等拢无嘛，因两个私底下都签去啊。在日本，伊这是依照你服务的程度来收趴数，而且以15亿来讲，在咱民间的交易拢才1%、2%，啊，搁0.5%附近才咧走尔啦。请问你们的店里面有没有挂价目标？这都是我拄啊讲的，你赖吼，怎啊把咱的价目标给赖好伊？安尼表示我是，我跟你讲，我这是会收钱的啦。所以咱的中介不动产经纪业，我讲咱的门卡靠爱挂。价目标的呢？哦，啊，恁那个办公室装潢甲遐轻呀，什么该挂拢无挂，干那挂讲与店长同行会祝你成功。我讲这个部分的话，各位合约是蛮重要的，因为即种即马这交易很大的时候，大家就拼命要什么？嘿，要签这个中介费啦，哦。欸，你又较大间的嘛，安尼呢？愈大间愈好像，因为有时候人家讲说，哇，你们这中介赚那么多，各位，我是不会这么想的啦，哈，这个是你们的辛劳，应该就是你们的劳务费用，这赚合理的。啊，我嘛是安尼讲，就是讲，咱赚合理的，啊，搁爱赚有道德的。啊，所以我一直在教你们，你看，各位，以我这么忙，我从鸡叫做到鬼叫，做到两三点。一天要赚差不多20几万，比较怕会病啊！我去走来遮，甲恁上课，较好啊，偌济，太好啊！无摕一个箱仔来录。我为什么还是这么样的努力教中介教代书？因为一个买上百的、上千的、上亿的，甲恁教好势，恁伫咧处理这个交易的时阵，较袂去像这个安尼四米路刁2亿的。对吧？迄种损失呢？咱甲恁教好势，增长恁的知识，会晓处理代志，有流水，有迄啰该服人的，你该靠的，
安尼大概分百外万底下咧输赢尔，剩咧人钱卖去人摕去，你嘛摕去用，把那个社会弄平和下来。啊，我嘛常讲恁的迄个不动产经纪人吼，爱尽量往不借牌的方向去行。经纪人啊，真正不借牌，拢有来遮，真正拢解释甲足清楚。即种的纠纷就少，咱家己的品牌吼，惊伫外口讲啊，你咧做啥？无啦，我无做啥，我做中介。感觉讲讲话拢袂大声，对吧？你敢会当较大声，就讲我赚足侪钱安尼？那是社会咧惊大，唔是你赚足侪钱就底气啦，是爱你有钱了，你还佫有这个品质，有互人尊敬。所以恁赚到这个钱，你嘛是能够去保护交易的双方，而且你们这个保护的人很广，而且这东西要让一世人来扛亏，所以恁的重要性，我不计任何代价来上课。恁的价值不是伫遐赚迄个钱尔，恁的价值是要保护这买卖的双方，和这个社会人会当安居乐业。我大概咧甲中介讲，就是足语重心长咧讲，讲吼，这个价值是伫遮，咱的心拢是和希望双方拢啊好，得到因应该得的物件，保障因的安全。好，好，那么时间的关系呢，老师讲到这，后日来时阵呢，我较去。机会还过来讲，讲到我无法度讲为止。好，谢谢大家。